花给我一点。我能帮什么？谢谢我，咱们就好了。人到齐了，我分配下任务啊。男生叠糖盒，女生放糖和系丝带，我负责贴封口胶。开始吧。我有问题，是打蝴蝶结还是打外科结呀？可拉倒吧，还打外科结？我看你脑子有结。打外科狐狸，快来吧，快来吧。再不开始，糖都快吃完了。周真，我干什么？你走开。嘿，长本事了你！我老大说了，不许让你干活，发现一次打我一顿。你快走吧，不要断送了我大好的前程啊！去。你在写喜帖吗？怎么了？他们把我赶过来了，什么都不让我干。新娘到底是负责什么的？大概是混吃待嫁吧。萧子渊、随意夫妇好耳熟啊！我跟你说过的，表哥表嫂，他俩结婚的时候喜糖还是我包的。我想起来了，就是那个新娘在婚礼上哭得稀里哗啦的。对呀，有几个女孩能在婚礼上忍着不哭呢？那肯定是因为太开心了才会哭的。那你呢？你也会哭得稀里哗啦的吧？我才不会呢！怎么又香又甜的？偷吃糖了啊！你吃吗？我去帮你偷一个。我就吃你这个就行。若隐若现那份腼腆，记忆写满的明信片，最爱的奶茶烟火的公园，每句话刻画在心间，想陪着你慢慢穿越这个夏天，情绪渐渐，原来你暂时走开的那一个瞬间，我心不在焉。嫁给我！嫁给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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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的眼眸，终于彼此双手在焦点间交错，亲密感是觉醒你的温柔，挥之不去的笑脸，每秒都别再遗漏。若隐若现那份腼腆，记忆写满的明信片，最爱的奶茶烟火的公园，每句话刻画在心间。